小宝，哎，咱该去打针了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小宝这几天，前一段时间都有点咳嗽，然后去包点药，贴前后贴，好了，不过这又反复。小孩咳嗽真的是不容易好，现在天气越来越冷了，希望家里有小宝宝的也一定要照看好啊！小孩咳嗽真的是个麻烦事儿。今天早上，俺妈带着他去那边诊所，都说那儿看小孩看的比较好嘛，去那边诊所看了，给他前后贴，然后还包点药打针了，说让晚上再去一趟再打一针。走，现在已经差不多快黑了5、6点了，带着他再去打一针。从今天吃过午饭，然后都开始搁这屋坐着生活了。哇，我现在热了，真的一身汗，我这棉袄我都脱了。烤了红薯，可甜。吃住你热不热？耶，热。咱该出发了。好，啊，你要出发。这就是溜大街这儿这个诊所。你跑恁快哪了？你不知道你进去要干啥吧？开，啊，开，来吧，坐这儿。不打，啊，坐这儿等着啊。晚上那个稍微有点晚上山上有点干，就是有痰。对，我那个有时候晚上睡觉，有时候不能睡。抱他呢，叫他过来。贴2张，要不晚上再贴2张，小志，你这个付钱了吗？可以啊，来，1、2，给你挠痒。妈妈跟你说，等会儿打针也不能哭啊！刚才那个小狗狗多棒呀，是不是啊？一声都没有吭劲儿，俺承包也可棒，知不知道？这个不是啊，挠。好，该你了。哎，对，往上抬。好的。哎，还能往上走，还没上中间。小瞅瞅，屁股上有虫吗？让妈瞅瞅啊！加好腿啊，加好腿。好勇敢啊！太棒了，好棒！哇塞，我们是小男子汉啊！男子汉，真棒！男子汉不许哭。呀！娃娃，你的娃娃呢？你的挖机，好了，你的挖机啊！你的挖机。哎呦！好了，没了啊！娃娃，哎，好，没了，呀，走了。不能哭了啊，不可以哭了。没了。擦的。哎呦，没有了，乖。你明个那可不能，妈跟你说，明个可不能早上不穿衣服都跑出来了，要不还得打针，知道不知道？不要，啊，不要，这个针可疼啊！俺这可勇敢的，那都哭2声都不哭了。不要啊！挡住俺没有哭，俺没有哭啊，疼不疼啊娃？俺没有哭啊，俺是勇敢男子汉。不要，俺没有哭，哭还害羞了。咱回家吧。哦，那你还会走路不会了？叫妈瞅瞅。叫妈瞅瞅。不会抱住，来，奶奶抱，我都不会走了，可能回家吧。大屁股腿都瘸了。叫妈瞅瞅了，好不好？不要啊。
那你睡觉不睡呀？睡觉不睡？你这刚好抹眼泪啊，刚打雷不下雨。